在当今的俄乌战场，乌克兰兄弟除了接收来自北约的军事援助之外，国造武器在战场上也是屡建奇功。自制的暴风雨220毫米多管火箭炮之前就投入了乌东哈尔科夫战场，用于打击俄罗斯目标。那么，乌军自家的暴风雨性能如何？能在俄乌战场上起到多大的作用？不得不说，经历了俄军连续打击之后，乌克兰还能保留一定的生产能力，属实难得。暴风雨火箭炮是自家的 Shpytivka 维修厂生产的，算是 BM-27 飓风的升级版，可通用所有的220毫米火箭弹。与之前的飓风火箭炮相比，龙卷风在火箭弹、底盘、火控系统等方面进行了升级。BM-27 飓风火箭炮的作战实力，各位或许不会陌生。毕竟，不管是乌克兰还是俄罗斯，都继承了大量的苏联遗留装备，其中就有 BM-27。所以在这次俄乌战争中也是全程参战，也算是双方远程打击实力的中坚，性能也还不错，最大时速65公里，最大行程500公里。每辆飓风火箭炮可以搭载16枚火箭弹，配用弹药包括爆破杀伤火箭弹、化学火箭弹、杀伤燃烧火箭弹、布雷火箭弹等等，最大射程40公里，一轮齐射，威力也十分可观。不过威力大并不代表先进，飓风火箭炮也存在一些问题，比如说年龄太大。飓风火箭炮毕竟是苏联时期的老装备，底盘早就停产了，在维护方面比较吃力，并且机动能力、火控能力很一般。特别是火箭弹的射程，别人的火箭炮的射程都已经70公里，甚至是上百公里了，飓风火箭炮的最大射程就只有40公里，等于说是在别人的射程范围内向敌人开炮，这不是厕所里点灯找死吗？所以乌克兰在改进的时候就重点加强了暴风雨火箭弹的射程，增程型火箭弹的最大射程达到了65公里。顺带一提，暴风雨火箭炮的火箭发射器没有变化，继承了飓风火箭炮的发射器，只是进行了翻新。同样是定向器16管，上排4个，中下排各6个，基本上能发射所有的220毫米火箭弹种类，比如高爆炸破片、9M27F、飞之岛 9M27K 等等。暴风雨火箭炮采用了捷克神剑军火公司 Tara 8×8全区越野底盘，可以防护轻武器射击和一定当量的地雷。底盘长 10.72 米，宽 2.55 米，车高 3.23 米，最高时速105公里每小时，有效载荷 21.2 吨，配备有中央轮胎充放器系统，可以跨越 2.1 米的壕沟，续航里程700公里。这套底盘性能要比之前的吉尔底盘高出一个层次，价格也是要翻倍。当然最主要的是其火控系统经过了大升级，暴风雨火箭炮配备了数字火控系统、综合导航测地系统、自动引导控制系统、昼夜监视和定向系统等等高科技，可以自动调平定义当前侧倾角和底盘俯仰角值，确保射击的稳定性和弹药有效性。配备了新型信息通讯系统，可以在特定的无线电网络和单个无线电通道中交换电码信息，在20公里内进行信息交互，配合侦察车辆与无人机探索到的数据实时打击。所以大致上来看，暴风雨火箭炮其实就是 BM-27 飓风的升级版，在装备序列中对应俄罗斯的龙卷风火箭炮，那么二者谁更胜一筹？龙卷风火箭炮也是继承了俄式武器吹牛逼的特性，俄罗斯称为全球最先进的火箭炮，但是火力军认为实际上的性能却远远比不上。龙卷风300毫米火箭炮重33吨，战斗部是12根8米长的火箭弹发射管，可以安装12枚300毫米口径火箭弹，在数量上确实不如乌军的暴风雨，但是按照口径越大威力越大的说法，龙卷风的杀伤范围比暴风雨更大，而且它的最远射程达到了90公里。龙卷风一次齐射12枚火箭弹，不超过40秒，从行军状态转变为战斗状态只需要3分钟时间。不过在进行发射前，需要先将第3轴和第4轴之间的液压支撑架放下，保证车辆在射击时的稳定性，这就不行了，完全没有暴风雨的自动化高。同时补弹时间比较长，需要20分钟。不过这点不算什么大问题，只要合理安排火箭炮车发射时间，或者配合其他装甲作战就可以避免。
而且暴风雨的装弹时间估计也跟着差不多。在精度这方面，龙卷风也算可以，毕竟自家火箭炮精度一般这个事儿，俄罗斯自己也知道。为了改善这个问题，设计人员在火箭炮发射管末端放了一个黑匣子，发射前可以对每枚火箭弹进行编程，火箭弹发动机可以根据指示修正方向。龙卷风火箭炮在射击距离70公里的情况下，火箭弹的最大偏差不超过150米。目前俄军装备的是最新型号龙卷风 M 火箭弹，又对射程和精度进行了改进。一个是惯导系统精确度更高，主要是以激光陀螺取代了以往的机械式陀螺仪，在90公里射程上的纵向偏差由220米降到大约90米。另一个是无线电中断指令指导，可在火箭弹飞行途中由指挥系统的车载弹道雷达进行监控，发现误差超过允许值，马上发送指令纠偏。只是精度是提高了，但是这两种方式都比较费钱。从比较来看，暴风雨火箭炮的性能其实是不如龙卷风的，最主要的差距就是射程和精度，90公里和70公里的区别自然是一目了然。而且暴风雨火箭弹的精确制导能力估计不会很高，制导性火箭弹依靠的是卫星导航技术以及微机电系统，这两点估计乌克兰其实是弱势。俄罗斯火箭弹的精度确实不如美国，但是自家军用卫星的数量也不是摆设，而目前乌克兰的精确制导火箭弹主要依靠北约好兄弟的支援，自己研发的实力有待商榷。而且从火力升级意义上来说，暴风雨火箭炮的攻击能力一般，毕竟在模块化已经大行其道的今天，暴风雨还在使用老式发射器，作战能力自然受到很大的限制。暴风雨依然要靠老式 9T452装填车一发发装填弹药，时间会很长。同时，老式的发射器也不具备多口径弹种使用能力，受限于老式弹药的性能不足与精确制导弹药的缺失，各种具备先进侦察能力的车辆与无人机的缺乏，暴风雨配备的先进火控系统也难以发挥性能。而且暴风雨的数量可能也不多，之前从捷克接收的底盘就只有16个，这个数量的火箭炮在战场中的作用只能说是杯水车薪。除此之外，暴风雨火箭炮上战场，弹药能不能持续供应也是一个问题。现在乌克兰能稳定且持续的火箭炮弹的国防工业应该不多，改进型的弹药数量同样不会很多，而且220毫米口径明摆着是苏式火箭炮弹的特征。如果北约好兄弟有库存还好说，没有就只能是自己生产。再加上飓风这个吃炮弹的大户，在数量上着实有些堪忧。所以在没有精确制导、弹药堪忧的情况下，暴风雨火箭炮在战场上的作用估计是作为海马斯的火力补充，毕竟射程还算不错，而且到目前为止，在俄乌战场上也没有出现关于暴风雨火箭炮的战绩，所以其最大的可能就是辅助，或者进入乌军自己的火炮部队，跟飓风一样提供火力支援。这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。各位认为暴风雨火箭炮在俄乌战场上的作用是什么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。我是火力军，下期见。